白瑞最想删除的一职。红队青帝被弹幕纷纷调侃，本想着掏出国服火舞让大家闭嘴，没想到被嘲讽得更厉害。青帝却对观众全程一言不发，赛后直言十分疑惑为啥会这样。来到 BP 环节，白瑞被安排中路，见楼下预选猴子想商量一下。你这个打野吗兄弟？你这个打野吗好兄弟？此时弹幕认出来三楼，那是你父皇青帝。你打吧，你打吧，你打吧，你打吧。白瑞一看立马识趣闭嘴，于是决定掏出自己偏秀里打滚国服火舞。然而拿出国服火舞的白瑞局内十分懊悔，这是为何呢？进入游戏开局，下路送出一血，白瑞看没事做特地跑来给青帝速刷红区，接近两分钟鬼火摩托来蹭了一波线，对面闻讯包夹过来，白瑞丝毫不怂接团，先是滚一下煤气罐，回头一看萌芽很嚣张闪现操作，但忘了对面打野早在中路虎视眈眈，想跑被留下，开始撤退，完了。复活后已经1-4，白瑞清完线没事做就想消耗一下对面打野，看到这人不理自己，再次滚上去调戏一下，下一秒吓得屁滚尿流。刚想着青帝来了能逃出升天，哎呀我火火太差了呀，我的白瑞后悔了，早知道不玩国服里打滚，玩王者军就好打一点。切到青帝视角，一直抓不到机会，见对面射手中路吃线，爷爷不刷了蹲一波，发起进攻，对面人少压根不接团，最终只留下了煤气罐。回到白瑞视角，趁此机会和队友拆了下路一塔，率先打开局面悠哉回中路就被拦截阵亡，十分悲伤。哎呀完了完了，这把坑了。而两个输出一死，中一塔告破，陷入劣势。等到六分多钟射手被抓，青帝前来堵截，拿下双杀后一直保持警惕之心，提醒队友对面动向，小小塔拉米还想蹲，发起进攻，在这样找机会下慢慢稳住局势，直到九分半对面来红区拦截，请求集合，飞出了肉装还是很难打，两个猴子一顿乱秀将其拿下，但一换三亏大了。紧接着青帝前来断线想找一波机会，然而对面有煤气罐，又卡着一技能结束阵亡，复活后双龙丢失，对面以为青帝方不敢出来分散清线，青帝趁机抓住机会开团，发起进攻，拿下对面，两人顺势追击对面打野，飞出了肉装还是很肉的，只能让其跑了。随后回来清大龙，见飞还敢出来就是干，发起进攻，可惜没人第一时间跟输出，反而被对面包围反杀。等到十三分钟多钟，清帝方前去抓落单的飞，白瑞再次展现国服火舞，一波手法下来很是叹息，发起进攻，哎呀，于是青帝出来找机会拖延，缓解对面攻势，终于十四分钟一番碰撞下来，对面想派暴君抓住一波好机会，这波拿到暴君又三换三，很赚。等到十七分钟，在大乔召唤下，双方再次爆发团战，最终一换二还拆掉中一塔，紧接着带线推下二塔，钟无艳还想看一眼就爆炸。时间来到十九分钟，局势稳住了，白瑞面对满屏的黑子决定操作一波，来操作一波，这波一定要操作好，操作一波。那就让我们以白瑞视角来体验最后一波，白瑞的国服里打滚能不能秀起来？哎呀，好，好菜呀！最终两人输掉比赛，白瑞承认坑了，青帝却很疑惑为何打输了。我是跟他队友有点奇怪，最后一波萌芽跟飞都在打我，我一个人打了两个，为何队友四打三没打过？